欢迎来到勇者之战，这里将会为您呈现一场跨越时空巅峰的体育与文化盛宴。我们将带您穿越于中华5000年文明的辉煌轨迹，探索历久弥新的体育精髓。此刻八位勇士已整装待发，勇者征程即将震撼开启。勇者之战，等你来战。欢迎来到勇者之战。大家好，我是马跃。那今天现场除了八位来自不同领域都同样热爱体育健身的勇士们，我们还邀请了两位嘉宾做客勇者之战。他们是北京大学体育教研部主任教授、北京市大学生体育协会射箭分会会长钱俊伟。钱老师大家好。女子十米跳台冠军，2000年悉尼奥运会女子十米跳台双人冠军桑雪。大家好。本期节目的体育运动的关键词是射。传说上古时期，天上意外出现10个太阳，灼热的阳光烤焦了大地，庄稼花草树木全都枯死，百姓哀饥受饿，猛兽祸害人间。于是尧帝派后羿射掉多余的9个太阳，救万民于水火中。至此，后世把善射之人比作后羿。军器30有6，而弓为称首；武艺10有8，而弓为第一。弓箭一直备受古代军士的青睐。唐代薛仁贵凭借精湛的箭术，在历史上留下了3箭定天山的壮举。到了清朝，满族更是以骑射立国，皇帝常在宫廷举办射箭活动。射箭作为古代君子必备的6艺之一，从冷兵器演变成了热文化，喜射也成为刻在中国人骨子里千年的 DNA， 折射出中国人健体修身的人生哲学和处世之道。节目正式开始之前啊，我为二位啊介绍一位特殊的嘉宾哈。这位嘉宾呢，虽然说来不到咱们节目现场，但是他用心录了一段视频。勇者之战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2008年北京奥运会射箭女子个人冠军张娟娟。射箭在中国已有28000年的历史，可以说它是中国古代体育项目的鼻祖，并且在古代还有很多神射手。比如春秋名将姚由基、西汉名将李广、元代名将哲别等等。早在2000年前，射箭和跳水结下了深厚的体育缘分，但是进入到现代奥运，射箭项目落了下风，跳水项目成为了中国体育的王牌。今天我决定请出我的好朋友，来自中国跳水队的桑雪，同大家一起解读射这一期的节目。桑雪，记住咱俩的约定哦，播完这期节目能否有更多的人加入到射箭项目，为中国射箭队输送新鲜的血液，把射箭队打造成中国梦之队，就全靠你了，加油。哦，谢谢娟娟。刚才这个视频当中娟娟也说了哈，那么射箭跟跳水有着2000年的缘分，是吗？也确实是。哎，这个还有文物作证，它现在就存放在北京故宫博物院战国偃月渔猎攻战文图壶，生动地再现了春秋战国时期的当时的社会生活场景。看来射箭跟跳水之间啊还有着深深的缘分。这个射在甲骨文当中呢，就是由一张弓和一支箭组成的，形象地说明了射跟弓箭的关系。那我们古代的时候呢，管箭叫足或者是矢，我们常说有的放矢嘛。那钱老师，那最早的矢或者是足，它是出现在什么时候？这个历史可就悠久了，最早的可能是出现在28000年之前。这么久？考古发现啊，在1963年的陕西朔县的市域旧石器的晚期的遗址中，发现了一枚用碎石打造的箭足，那么长约2.8厘米，也是我国迄今发现的最早的箭足的实物。西汉时期的韩英在他的《韩诗外传》里也记载了类似的这样的故事。齐国的国王齐景公想要制一把非常上好的箭，
于是呢就请了蔡国的一位工匠为其制造。那么经过了3年的努力，这个弓箭呢终于制作完成了。当这个弓箭打造完进线之后呢，齐景公去设一个铠甲，但是呢铠甲只被射穿了3层扎片。齐景公呢就非常恼怒，认为这个工匠呢是偷工减料。哎，对，工匠的妻子得知后呢啊，立刻求见齐景公。他说这张弓呢是利用泰山羊坡的折木、犀牛的角、楚国麋鹿的筋、黄河鱼的鱼皮熬制的胶制作而成，用这么好的材料制成的弓箭是不可能只能射穿3片铠甲。那既然没有偷工减料，那问题出在哪儿呢？工匠的妻子解释说，在射箭的时候，左手呢用力撑弓，右手呢好似扶靠着树枝，然后手掌呢好似握着一枚鸡蛋，四肢呢好似折断的树枝一样整齐。那么右手射箭时，左手浑然不知，这样才是真正射箭的正确方法啊。那么齐景公呢按其方法去做啊，果然射穿了7片盔甲，甚是开心。只有工人合一才能够发挥弓箭最大的威力。嗯，是的。好的，那接下来就让我们看一看8位勇士在第一关当中有着怎样的表现。马上进入今天的第一关排位赛，射手麒麟臂。想要在古代成为一个弓箭手，没有超强臂力是绝对不行的。根据史料记载，宋代弓的强度等级是以斗来衡量，其中9斗为第一等，8斗为第二等，7斗为第三等。宋代1斗约等于6.4公斤，7斗的弓就是44.8公斤，可见古代的弓箭手个个都有麒麟臂。竞技项目射手麒麟臂，在场地的中间摆放一个四方形的单杠架，4名挑战者自行各挑选一个单杠，且面对面站好。比赛开始后，挑战者需用手臂悬挂在单杠之上，最终根据坚持时间长短依次进行排名。排位赛首先进行的是男生组的比拼，在台上的分别是古文泽，8极拳的十世传人，他是北京电影学院的学霸，扎实的武术功底搭配精湛的演技，尽显武术巨星的风采。陈策，射击场上的神射手，枪械、弹弓、弓箭样样精通。从淄博队的省运冠军到弓箭社的掌门人，他立志让射箭成为全民健身的新宠。赵家乐，跑酷运动员，他将传统武术与跑酷运动结合，一招一式间感受他对跑酷运动的全新诠释。郭少龙，跆拳道教练，他是木板的克星，防身术的传道者，以破板如切菜的技艺称霸武道场，用一腔热血教授拳脚之间的真谛。请4位挑战者做好准备，3、2、1。好的，现在4位挑战者都已经挂到了单杠之上哈，这个眼神都很坚定啊。对对对，开始哈都有充沛的体能肌肉啊。这个考验的是选手们的抓握力了，也就是小臂的力量。嗯，小臂还有这个指力，除此之外还有意志力。其实很最后很痛苦。对，最后有可能手臂已经麻木了，对，甚至感觉不到了。现在你看已经面部出现了不同的表情了，有点难受了。哎呦，坚持啊。这是手受伤的，是胳膊受过伤。哦，其实这个还蛮难熬的啊。他开始吃力了。有一位选手已经坚持不住了，这个时候就一直的较量了哈。
紧张了。都在100秒以上，厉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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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太厉害了！第一名赵家乐，2分08秒；第二名古文泽，2分05秒；第三名郭少龙，2分04秒；第四名陈策，1分43秒。接下来是排位赛女生组的比拼，出场的是努尔兹叶·艾利克木，影视演员。从古偶剧到悬疑剧 ，AB 血型的他将用才华和努力，让每一个角色绽放独特魅力。陈思栋，双学士学位的法学硕士，白天他在法庭激情辩论，晚上他在健身房挥洒汗水，用运动书写自己的逆袭人生。林玉燕，健身教练，从减肥一路升级到健美达人。他在比基尼赛场上大放异彩，奖杯拿到手软，健康小姐的皇冠闪闪发光。景纳星，射箭自媒体博主，从云端的空乘变为箭靶上的射手，他用热爱定义了自己的职业轨迹。请四位挑战者做好准备，三、二、一，好。女生的成绩跟男生比会有什么差别吗？以以往经验，各个项目来讲，女生还是要比男生差一点点的。毕竟力量还是有所欠缺的。但是从意志力和坚韧性上，女性优于男性，所以现在还不好说。哇，这个表情还是很镇定的。新疆的这名选手，他一直在有点摇摆，我觉得摇摆对这种持续性不是有所帮助的。他的手没有握紧，没握住。是。啊！说到他，他就下来了。还有三位啊，这个时候就一直的较量了哈。好，四斗四斗，还有两位，看看谁能成为第一名啊。哇，这个表情还是很镇定的。是啊，这个更自如，好淡定啊。啊，还有微笑。你们的握力怎么样？我平时不怎么健身。这个时候别笑啊，别笑，加油加油啊。女性她绝对力量小，但是呢坚韧性强，可持续性。哎，对。你们第一名景纳星2分56秒，第二名林玉燕2分54秒，第三名陈思豆1分20秒，第四名努尔兹叶艾利克木1分07秒。哎呀，刚刚这个挑战呀，说明了一点，就是力量是一切运动的基础。是的，在我们商代晚期的时候啊，我们的射箭啊与礼乐结合起来了，逐渐的形成了一种非常盛行的体育文化活动——射礼。
在《礼记·射艺》当中啊，详细的描述了四种射礼方式。因为中国就是礼仪之邦，而射箭呢，在古代它就是培养我们礼仪这种方式。那么第一种呢，叫大射，就是天子或者诸侯去参加这个祭祀的时候，邀请这些祭祀人员进行的射礼。那么第二种呢，就是宾射，就是诸侯朝见天子的时候，或者诸侯之间相会的时候举行的这样的一个射礼。那么第三种呢，就叫宴射，就是平时休息的时候大家举行的这样的一些射礼。第四种呢，就是乡试，就是地方的官员为了宣先举能所组织的这样的一种射箭活动。这四种射礼方式也是不同等级啊、不同用途的射礼哈，所以见得我们中国古人对于射箭的重视已经上升为一种文化了。对啊，在春秋战国时期呢，诸子百家呢也都推行这种射礼，比如说写愚公移山的列子。有一天呢，他就把观音子呢请到靶场啊来去看他射箭，啊，他射得非常好，可以每一箭呢都射中靶心。他就很得意地请教师父，他说我的箭艺如何？那么观音子淡淡地问，你知道能够射中靶心的道理吗？列子说我不知道。那观音子说那不行，那不算是学会真的射箭，你回去学吧。然后列子呢用时了三年刻苦的训练，然后呢这个箭艺呢就有了很大的提升。但是还有一些文献是用来调侃列子的是吧？没错，伯浑无人与列子之间就有一段故事。列子呢就是给伯浑无人呢去切磋箭艺，那么他就是把一箭射出之后呢，第二箭紧接着就跟上了，第三箭已经在弦上等着了，哎，他就得意忘形。但是呢伯浑无人呢走到这个高台上，背过深渊，让自己的脚呢悬空三分之二。当时列子呢是汗流浃背，伯浑无人就说呢，真正的射箭的高人呢，就是他上可探青天，下可浅察黄泉，就是凭借这种无畏无惧的精神，才能是真正的这个神射手啊，就是达到了一种忘我的状态，叫手中有箭，内心无箭。那接下来就让我们继续聚焦今天的赛场，马上进入第二关，抢位赛，百发百中。射箭比赛是古人重要的体育竞技活动，因此培养出很多神箭手。春秋时期楚国名将养由基就是闻名于当时的神射手，他不仅能够在百步之外射中柳叶，并且百发百中，展现出超高的射箭技艺。竞技挑战百发百中，参考春秋时期三番射的比赛规则，四位挑战者站在距离靶十米的射箭位，轮流射三次，每人每轮三支箭，三轮共计九箭，每轮箭发射需在规定时间100秒内结束。比赛采用三局两胜制。在抢位赛开始之前，根据比赛规则，排位赛当中排名第一的和第四位结为一组进行比拼，第二位和第三位结为一组进行比拼。抢位赛女生组首先出场的是景纳欣和努尔兹叶，请两位做好准备，三二一，景纳欣，这是你的第一轮三支箭。其实纳欣也是一名射箭高手，他在自己的自媒体上在练习射箭。首先的第一箭成绩就不错，是八环。我发现射箭对于女子运动来讲非常有观赏性，特别的飒。八十环。这个射得漂亮，太棒了，果然是高手啊。七环成绩不错了，不错了。接下来来看努尔兹叶的表现。努尔兹叶来自新疆，是我们维吾尔族的姑娘，少数民族都善射箭。四环可以了，没有拖把咱们就是胜利。调整状态，调整状态，没有关系。
二箭矢，压线了，十环。哎呦，太牛了！也是六环，也是不错了。第一轮比拼过后，景纳新25环，努尔兹叶20环，纳新首先开始比拼。8环，不错。纳新刚才这个形象就像是我们古代的女将军一样哈，在战场上。哇，环，有环，厉害，它是具备稳定性的。现在是考验大家的这个最后心态的时候。八环非常稳定，对，非常稳定。接下来这一轮努尔兹叶能否反超？完了，起势就不行了。八环最后一箭，那没劲儿了，来，再抖了，抖了，抖了，九环，哦，打平了。第二轮的成绩，同时射出了25环。第三轮，看看这一轮调整状态之后能否提高成绩。漂亮，这个动作怎么这么漂亮？太漂亮了，对吧？他这个肘抬得特别高，哎，他很飒，可是手抖会儿。啊，漂亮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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九环，太棒了！哇，成绩比第一轮提高了。接下来是我们的努尔兹叶。努尔兹叶在第一轮也曾经射出过10环，希望努尔兹叶能够咬住比分，不到比赛最后，一切皆有可能。10环！我的天，这说明努尔兹叶还是有这个实力的。必须的。嗯。八环，还是有希望的。看看最后一箭，他要再干一个9就打平了。对，打平了就看第三轮。8环，他也是超越了自己的上一轮。是的，而且超越了很多。是。第三轮的成绩是，纳新27环，努尔兹叶26环，总成绩，景纳新是保持领先的，那就恭喜纳新获得了本轮的胜利，恭喜。蔷薇赛，女生组。接下来出场的是林玉燕、陈思豆，请二位做好准备。3、2、1。首先进行第一轮比拼的是林玉燕。
团。没有关系，这只是第一届。就是腮帮子位置没靠上来。雨燕是健美运动员啊。完了呀！看看他身上的肌肉线条哈，力量是不欠缺的，需要的是准度。接下来是陈思栋。哦，武王来了。我九环。很难想象思栋的职业是一名律师，文武双全。好，八环不错不错。第一轮的成绩是林玉燕13环，陈思栋22环。那根据比赛规则，领先的一方将首先进行下一轮的比拼。那接下来出场的是陈思栋。漂亮啊！10环。他的节奏真的是非常之快。虽然思豆是一名律师，但是平时也是坚持练身。9环，就差一点就10环了。接下来就是我们的玉燕了，看得出来力量是很欠缺的。好，6环，不错不错。看看接下来会怎么样啊？看看这个肌肉，嗯，5环，看玉燕的肌肉线条哈，在张弓的时候，看女孩子射箭是一种享受。其实很稳定，5环，啊，非常稳定。第二轮的成绩，林玉燕16环，陈思豆25环。那就恭喜陈思栋获得了本轮的胜利，恭喜思栋进入下一轮。抢位赛，男生组的比拼，赵家乐、陈策，每个人有3轮机会，1轮3支箭，请做好准备。3、2、1，嘉乐是一位跑酷教练，哇！看看他上肢力量怎么样？哇！啊，其实射箭跟跳水有一点是相通的，他的那种专注度和那种精准度，包括变化的这种调整。其实射箭也是在他射出的同时，他也要对整场的这种状态和箭的这个方向要一些调整啊。没错，997，太厉害了。陈策是一名前射击运动员。哎呦，那这个优势。对，他是搞飞碟射击的。哦，虽然射击跟射箭也是相通的嘛。哇，漂亮！哇，起箭拿箭和这个打的时候就很稳。第一轮已经比拼完毕，赵家乐26环，陈策28环。陈策，这是你的第二轮3支箭。这一箭不错，他就非常稳。对，是。哦，这是10环呀，压线了，就是10环。这个厉害了，漂亮。
哇，这一轮漂亮，又是石花。不愧是教练。嘉乐是跑酷哈，可能在射箭方面有点吃亏。也不错，是八环。九环，进入状态了，进入状态了，看最后一箭啊，射中靶心。两位挑战者都已经完成了比赛，嘉乐24环，而陈策是29环，陈策获得了本轮的胜利，恭喜陈策。好，接下来出场的是郭少龙、古文泽，请两位挑战者做好准备。首先进行比拼的是郭少龙，3、2、1。少龙是一位跆拳道的高手，看他的射箭怎么样？在古代，这都是武状元啊。哦，是多少？压9还是压8呀？又是一个压的吗？哎呦，不，正是9环。哇，那这一件很关键。这一个件非常关键。哦，在哪里？哎，在6环，在6环。文泽呢跟少龙有点相似，少龙是跆拳道，而文泽是武术。9环呢、啊、可以啊。他现在就读于北京电影学院，是北影的武术队的成员。你看9环。哦，都在靶心左右的位置。对，果然是不错的。看看第三件。哇，9环，3只都是9环。那第一轮的成绩是少龙25环，文泽27环。文泽首先开始第二轮的比拼，文泽刚刚的成绩是27环，非常不错。嗯，姿势非常标准。对，9环，小伙子形象也不错哈。哦，可以给9环，9环可以给。正中靶心吗？哦，依然是27环，相当可以的，跟上一轮成绩是一样的。少龙加油！哦，9环，9环，漂亮。少龙也是在稳步地提高自己的成绩，算7环压线。我希望少龙能也能有一个完美的收官啊，能不能是10环？多少？9环，哎，又提高了成绩。哇，每一轮都在超越自己、啊、对，文泽27环，少龙是25环，文泽获得了本轮的胜利，恭喜文泽。
好的，第二关抢位赛都已经比拼完毕了，四位晋级者已经产生，他们是古文泽、陈策、景纳新、陈思斗。晋级的四位挑战者将进行男女组队，自由选择自己的队友迎接接下来的比拼。那结对结果究竟如何，我们一会儿揭晓。接下来这个项目的话，都是男生钓女生。如果说陈老师的话，他确实比较专业，但是文泽他是学武术的，感觉应该就是手臂力量或者是对吧，应该是挺有劲儿的，挺占优势的。哎呦，选谁呢？我觉得这是陈晨老师，很明显他是非常专业的射击运动员，我非常想选他。但是我觉得前面两轮的话，那个古文泽他发挥特别稳定。你看，你看，九环。哦。哇！三只都是九环。很厉害呀，这两个我觉得都超有实力的。选谁呢？景纳新小景啊，看着比较熟哈，他是个射箭的自媒体博主，但是我感觉陈思斗的可能性会更大一些啊。陈思斗你看是国家级的这个社会体育指导员哈，然后我真的是比较纠结哈，就是我怕选了他之后他又不跟我在一组。我还是选择陈策老师，如果说我选择陈老师，陈老师没有选择我的话，哎呀，陈思斗他的发挥虽然谈不上很完美吧，但是至少很稳定。漂亮啊，十环。虽然思斗是一名律师，但是平时也是坚持练身。九环就差一点就十环了。其实如果要是论环数的话，刚才第二轮的比赛我肯定是比较稍微有一点偏向景纳新的。八十环啊，这个射得漂亮。但是这个射击射箭领域里面的话，这个基本上咱都是通吃的，所以你选我准没毛病，好吧？崔思龙选我吧。我觉得要不就……所以我最后的选择是……其实射箭啊，不仅仅是一种体育运动哈、啊，你看在冷兵器时代，它更是起到了决定战争走向，甚至是国家命运的重要作用。确实，唐代，哎，这薛仁贵三箭定天山，哎，他高超的这个箭术啊，可以说也影响了历史的进程。那的确如此啊，在那个当时的军中呢，流传着一句话，叫“将军三箭定天山，战士长戈入汉关”。那么根据《新唐书·薛仁贵传》中记载啊，就是唐高宗龙朔二年，然后回纥、铁勒九个部落呢，就是联合要去攻打唐朝。那么这时候呢，他们带着十万余人的这个军队，然后到达了天山，准备在这里呢阻击唐军。战争刚开始，回纥、铁勒呢就派了几十员的大将，然后来前来挑战。那么唐将薛仁贵呢应声出战，独挑这几十人。那么随后呢，他连发三箭，那么敌人的三位重要的将领呢坠马而亡。铁勒军的士兵看到以后大乱，那么薛仁贵顺势啊带着军队长驱直入啊，没打多长时间敌人呢就投降了。因此铁勒扰乱唐边境的十几年的这样的一个乱象呢就得以结束。辛弃疾有一首词就写道：却笑将军三羽箭，何日去定天山。讲的就是薛仁贵的故事。其实我们中国历史上有好多关于神箭手的这种传奇的故事哈、啊，
我们要听的呢，不仅仅是故事的精彩，更多的是感悟故事背后所蕴含的巨大的精神力量。对，这也是我们为什么要宣扬传统体育精神，因为无论是射箭比赛还有跳水比赛，它不可控因素有很多，比如说啊环境的变化、呼吸的控制，包括对于场上突发情况的一种调整，这个都有可能成为我们比赛输赢很关键的这种因素。娟姐在2008年北京奥运会上啊，面对下雨的天气，开局还是有不少的失误，朴成贤在最后一箭当中命中十环。那我们娟姐也是顶住了极大的压力，为中国摘得了射箭的首枚金牌。这也是我们数千年来延续下来的我们中华传统体育精神给予他们的力量。是的，是的。嗯，也希望各位挑战者哈，能够从中国女子射箭队当中汲取能量，用你们的智慧和勇气创造属于你们的奇迹。蔷薇赛的4名晋级者都已经集结完毕。那他们的组队结果到底如何呢？我还是担心选他，他可能不会选我哈，靠谱点吧，选小景吧，选小景。所以我最后的选择是陈策，陈老师。保险起见的话，我觉得我选择陈思栋。选谷文泽吧，因为我们两个都不是专业的射箭运动员，我认为我们能够跟他们去对决，这本身就是对我们实力的一种肯定吧，即使输了也没什么关系吧。组队赛双方队员已经集结完毕，经过自由选择，陈策和景纳新结为一队，谷文泽和陈思栋结为一队。好的，马上进入今天的第3关组队赛，高空射铃铛。骑射是一种结合骑马和射箭的战斗技巧，起源于游牧民族的射猎习惯。赵武灵王在战国时期提倡胡服骑射，通过这种方式增强军力，使得骑射成为一项重要的军事训练项目。骑射的特点在于其战术的应用，它要求骑射手在移动中准确的射箭，这种技巧需要高度的协调性和平衡感，竞技项目高空射铃铛由此衍生设计。这个项目由2名挑战者组队完成，一名队员负责将另一名队员拉升到一定高度，被拉升的队员在高空中用弓箭射击，分别悬挂在3米、4米、5米高度处的铃铛，不同高度的铃铛从低到高依次对应1分、2分、3分，每次升空仅能携带1支弓箭，射箭过程中高度不能低于2米，否则该轮成绩作废。规定时间5分钟，得分多的队伍即为挑战成功。这一轮是淘汰赛，胜利的一方直接晋级我们的月赛，而失败的一方将抱憾离开。3、2、1，这是一个配合的挑战，男生将把女生拉起来，是到达不同的高度。我觉得首先要克服恐高啊，真是这样。然后到达高空呢，射对面的铃铛。没击中。高空射箭跟这个陆地上还是不太一样的，这个需要非常强的核心力量。没错，你怎么保持稳定性？对，让自己的晃动减到最低。嗯。还有你突破一下自己的心理障碍，你到底恐不恐高？哎，齐正了，好的，得1分了。哎，哎，哦啊，双方配合
都越来越默契了哈。是。好，但是要射中对面的铃铛确实太非常不容易啊。第一关是这个射手麒麟臂哈，这个考验的也是他们这种能力啊。是的。这个男选手也越来越有技巧了，是的，就像拔河比赛似的哈。对，最后那位身体移动，哎，绑在身上，还有2分20秒钟的时间。还有最后1分钟，两位男生啊，体力已经到达了一种极限了，不过大家都在咬牙坚持哈。拉不动，这就是比赛的意义，也是一种奥林匹克的精神，一定要坚持到最后。漂亮，又是一声响，那心确实厉害。是的，是的。你看刚才第一关、第二关，他射箭的一个动作，啊，特别标准，非常标准，而且也很飒，很定。对对。哇，最后10秒。5、4、3、2、1，时间到。双方已经完成了比赛，恭喜陈策、景纳新获得了本周的周冠军，直接晋级我们的月赛，恭喜二位。恭喜陈策、景纳新以卓越的表现获得了我们周赛的胜利，直接晋级月赛。请两位嘉宾为我们的二位颁发获奖证书，来，恭喜你们。期待月赛的舞台上你们更加精彩的表现，好不好？好，加油加油。那同时作为本期的优胜者，你们还享有向广大观众推荐一套运动视频的特权，这不仅是分享一套运动方法和技巧哈，更是传递你们独特运动理念和激情的最好机会。体育强则中国强，国运兴则体育兴，运动有你也有我。朋友们，下期勇者之战再见。作为一个射击射箭的博主呢，今天给大家分享几个就是我们老少皆宜的一个训练动作，来解决我们溜肩的问题哈。第一个呢，我们可以负重，也可以把双手伸平，然后这样平伸开之后保持30秒，然后呢重复个3到5组，就会有一个非常好的效果。第二个动作呢，就是可能需要借助我们家里面如果有瑜伽带或皮筋的情况下，双手伸平往两边做这个扩胸运动，然后在我们做的过程中呢，背部肩胛骨的话是要并起来，一个往中间收缩的动作，然后缓慢放回。 OK， 在拉的过程中一定要缓慢发力，然后再缓慢放回，这两个动作的话在家里面练一练，可以有效的解决我们溜肩的问题。我们平时生活中呢，可能会去到景区里面去体验射箭运动，操作不好的时候也会出现弓弦抽小臂的问题，所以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下对自己保护的一个动作哈。一般我们在拿起弓来之后呢，会把前胳膊绷直，那么弓弦在回弹的时候呢，会扫到我们的胳膊的小臂，很疼。现在我们把肩膀沉下去之后呢，它会出现一个肩窝，然后呢我们把小臂这样内旋，这样的话我们弓弦在回弹的时候呢就扫不到小臂了。其实射箭运动的话是一个老少皆宜的运动，也希望更多的观众朋友呢能参与到我们的射击运动中来，体验一下我们古代的君子六艺。